观众，大家好。今天是雷声直播第18集的播出。我们今天要谈的，就是国民党那个民调的结论已经出来了。这个民调，国民党所谓的公开、公正、公平，我想这6个字公平是讲的没错，但是有没有公平跟公正，那就很难说了。你看从哪个角度去看它？这个从某个角度去看，当然了，郭台铭先生他会认为这是作弊，因为没有人台湾这么多年来这一次的国民党的内部初选民调是太奇怪了，没有从这么久以来，哪有一家电视台几乎24小时在宣传一个人，然后等于整个民调的 SOP 也跟着告诉所有的老百姓，在家里守7天的电话。从这个角度看，这等于有那个作弊的那个嫌疑嘛。但是呢，现在结果出来差距这么大，我相信如果是我是郭台铭也好，我当然会不服气。所以国民党这场仗，明年的1月11号这场仗，国民党是一定打赢，可以打赢。比如说，你看，如果韩粉加郭粉，加上王金平的王粉也好，朱立伦的朱粉也好，这几个相加起来，民进党根本没得选。那今天呢，就要看看吴敦义主席怎么把这些人整合起来，大家团结一致来打赢这一仗，要不然国民党就已经泡沫化了。现在柯 P 他会好好想，他要不要出来选？在这个情况之下，明明国民党会赢的东西，这一仗绝对打得赢。但是呢，就看这几个人能不能以台湾的幸福前途为优先的。如果各怀鬼胎，个人自私自利，不为台湾这块土地及2300万人来着想的话，那只好拱手再让给民进党蔡英文去连任了。那受苦受难就是2300万的老百姓，跟台湾的经济继续向下沉沦，而且最严重的是两岸关系一定进入一个很敏感又危险的临界点了。这一点，我这边一定要在这几个月内，我们雷声直播，包括我们有办法宣传的管道，一定要大声疾呼，因为这个太重要了。如果国民党
不能整合，不能团结，那是危害2300万老百姓的生活安居乐业，而且吴敦义跟整个国民党将会是历史的罪人，将会作为台湾的历史罪人。所以，我希望有听到我们直播的老百姓、各位朋友，大家想想看有没有道理？我们要逼着国民党去团结，一定要无私的、大公无私的以天下为公啊！有这个心态，哦，才是真正一个政治家，要不然全部都是政客。我希望我们老百姓要醒来了，不能这么再堕落下去了。唯有让国民党去整合、团结出来，这些人的支持者，如果大家团结起来，民进党这一仗，我们肯定能打赢。谢谢各位。